果补来了，之前有几个粉丝找到我说白补的货到了公司，然后呢价格大跌，导致他卖出去基本不赚钱。其实我觉得这个根本不用担心，因为市场它是有自己的调节机制的，果补下来白补肯定也会跟着跌，白补一跌你就可以去申请白补的那个退差价，基本上都已经申请到了，最高的应该是300多，400好像也有。前段时间跟几位同行都交流了一下目前整个大环境包括明年的一些趋势，我是跟大家建议说尽量能去做白补回收就去做白补回收，为什么？万一跌了也退不了差价怎么办？你可以7天无理由退，对吧？最多损失的就是一个运费，所以这个风险是很小的，并且它是一个向下分利的一个事情。商户在深圳这边收货商户收货上来深圳只赚个50到100，但是用户端呢，前段时间基本都是300多一台最近可能就小小掉了一点，一台平均算200就好了，那一家人就可以薅个800块，那800块在现在这个环境下也是一笔不小的收入，所以白补回收这个东西呢，几乎可以说是没有任何影响的。大家都只知道机锋可能是卡贴机做得很好，对吧？但其实我们白补回收这一块也一直在做，当然啦，肯定也是要选好合作伙伴嘛，因为之前的话有某个比较有口碑的一个行业大佬跑路了，这个东西年底多少都会有的，咱们也不能说以一竿子打死一船人。那我们后面会开发一套一键下单上门收件收件之后现场核实，核实完之后呢，直接就转钱到账，这个模式呢，应该是可以帮助大家把这块业务给做起来。如果感兴趣的话，你们可以关注一下。回到话题，总结一下，就是白补能做而且是可以一直做，对于用户来说，对于商家来说呢，都是一个共赢的事情。只不过一定要规避好风险，控制好成本选好服务商。